想请教一下，因为目前还是有蛮多民众他们解隔离有自己去做快筛，然后发现还是两条线，还是会担心。然后根据加州研究，大概五分之一的人十天之后快筛还是阳性，可不可以给这些民众什么样的建议？就是他们到底有没有传染性，或是他们如果是免疫力低下的人，或是还有症状持续，到底会不会传染？谢谢。对，这里面就是还是要谨慎。基本上那时候跟大家报告过，根据一些研究的资料，大概第五天以后，我们可能虽然是阳性，可能就培养不出来了。那 CT 值27以上，那基本上传染力很低，30以上我们认为几乎都没有。这在两条线的时候，有时候它的比较敏感，它有时候也会显露两条线。那我想也不用再浪费社会的资源了，就把口罩戴好，那尽量不要跟不特定的人接触，那聚餐这个时候当然要避免。好，那都属于自我生活的管理来配合的了。